教室里，我的头发被散热器卡住，身躯不能动弹，只能双手和膝盖紧贴地面，腰肢高高隆起。谁能来救救我？我叫陈天爱，28岁，是个熟妹女人，目前在成人职校当代课老师。虽然以前也尝过男人的滋味，可最终还是没有走到一起，分手3年了，一直单身到现在。照镜子的时候，看着粉嫩的脸蛋妩媚妖娆，水蛇腰和蜜桃臀更是极品，饱满的丰峦下，深深的事业线诉说着本钱的雄厚，自己不由得吃了。以前我是名舞蹈老师，长期练舞，身材堪称完美，但自从腰臀部受伤后，无法再用力，不仅脱离光鲜亮丽的舞台，更是失去爱情长跑5年的男友。陈天爱，作为女人，你的腰部无法承受力量，已经完全废了，连我正常的需求都不能满足，留你何用？男友分手的理由无比绝情，却也非常现实。只要我的腰部用力，就会感受经络撕裂的疼痛。脑海中不自觉浮现出练舞受伤的一幕幕，坚持不到5秒钟便败下阵来，我被剥夺了女人最基本的快乐。在美丽端庄外表下，那颗躁动的心早已不堪重负。我换上性感的贴身衣物，随即换上白色的连衣裙，化上淡妆后来到教室。很多学生上课不认真，有人玩手机，有人交头接耳，我也没放在心上。成人职校本来就是混学历的，逼那么紧干嘛？更何况都是成年人了，学不学是他们自己的事。其中有个叫王磊的学生让我印象深刻，他因为高考前夕父亲出了车祸身亡，影响了心态，所以才落榜。他并未选择复读，而是主动打工，从父亲手中接过家庭重担，利用打工积攒的钱，报名了成人本科。下课铃声响起，其他学生一股脑冲出教室，只有王磊悄悄跟在我身后，他想去办公室请教问题。王磊长相出挑，高大帅气，即使穿着一件普通的短袖，依旧遮盖不住观赏性十足的身材，完美的肌肉线条让人目眩神迷。其实我对他很有好感，谁不喜欢积极上进、阳光开朗的小狼狗呢？我漫步在前，王磊紧随其后，离得很近。走路飘来的风中透着少男特有的荷尔蒙味道，让我心神一荡，无法抗拒。双腿都有些酥，走得更慢了。我担心他在后面发现裙子中的秘密，在他眼中我是个美艳圣洁的女老师，可不想形象破灭。因为心头藏着事，走起来扭扭捏捏，一个不小心，鞋跟崴了崴，只听见咔嚓一声脆响，身体向前扑去。王磊一把将我搂住，粗糙的大手不小心触碰腰臀，像是有电流轻轻淌过。隔着裙摆都能感受到他指腹上的脖茧，脖梗处传来火辣辣的气息，让我每根汗毛炸立。这并没有带来任何不适，反而让我很享受。可现在是在学校，我担心被其他老师看到影响不好，想好的话从唇边溜出，变成羞人的颤音。王磊，你快放开老师！他的脸红得像猴屁股，有些不安，似乎担心我生气。老师，刚才我看您摔倒了，所以才抱住您的。没想到壮硕的大男生也有害羞的一面呢。即使我喜欢他又如何？因为腰部的隐疾已经剥夺我享受女人幸福的权利。哎，我心头悠悠一叹，自己想这么多干嘛？铁打的老师，流水的学生，王磊不过是我生命之中匆匆的过客罢了。
他的基础很好，问的化学问题很有深度，即使是我这个代课老师解答起来也有些吃力。老师，您明天能在课堂上解答这个问题吗？盯着这张阳光帅气却又求知欲十足的脸，敏感的身躯像是有千百只蚂蚁爬过，又酥又痒，立即点头答应下来。毕竟我原来的主业和爱好是舞蹈老师，只是没办法继续跳舞，才托舅舅找关系来到成人大学教书，对于化学的钻研并不透彻。王磊走后，我低头看了眼手机，现在时间还早，回家也没啥事，不如在教室的多媒体电脑上备课，就当是为了王磊一个人教书吧。真是个让心疼、惹人爱的小男人。来到教室后，我打算在多媒体电脑上拷贝制作课件，竟发现讲台桌下电脑主机异响的厉害，咔哧咔哧的，电脑屏幕也黑了。正打算拨打电话给学校物资管理处，忽然看到教室门外有个身材高大的男人，眼睛往教室里瞅。这个人很像物资管理处的朱老师，我也有些不确定，试着问了句：“您是朱老师吗？能不能帮我修电脑？”他点头答应下来，目光一直在我身上流转，一会盯着我的蜜桃臀，一会又看深邃的沟壑，口水都快流出来了。朱老师怎么是这副模样？妥妥的好色坯子，幸好长相还不错，将猥琐的气质收敛不少。现在有求于他，我也不好多说什么。朱老师，麻烦您帮我修下电脑，现在主机异响厉害，影响正常使用。他粗糙的大手拍了拍我的肩膀，拇指和食指拱成弧形，还故意捏捏娇柔的肌肤。陈老师，包在我身上了。奇异的触感划过，让我心神一荡。原来他还认识我吗？想想也是，我是学校里独一档的美女，也是名声在外。朱老师蹲下身子后，有模有样的检查主机，伸手朝着主机敲敲搞搞，很专业的模样。没过几分钟，主机异响消失了。没想到这个朱老师还真有两把刷子。他的身子微微后退，却并没起身，就这么仰视着我。陈老师，你的腿又白又细，平时保养的真不错。嘴里吐出的污言秽语让我羞臊不堪。定睛一看，他蹲着的角度不仅能看清美腿，更能看到。想着这一茬，我的心痒痒的，脸色又红又潮，不过理智还是战胜了欲望。朱老师，你怎么能说这些话？或许是我软软糯糯声音对他没有威慑力，他依旧是那副暧昧的眼神，还充斥着别样的东西。陈老师，你现在检查下电脑主机吧，要是没什么问题我就先走了。我有些奇怪，明明他才是专业的维修老师，让我看什么？不过为了早点送走他，只能娇羞的点头同意。朱老师很贴心，示意我趴下身子后，脑袋钻进讲台桌看看。里面黑黢黢的，我看不太清楚，也看不懂，只觉得没有异响就是修好了。刚打算退出来，耳畔响起一阵嘎吱嘎吱的响动，随即电脑散热器疯狂旋转，居然将我的长发卷了进去。啊！我拼命想往外退，头发却绷得越来越紧，拉扯头皮有股撕裂的疼痛，远远超过每次大姨妈来时的痛经。求求你，帮帮我！我的双腿拼命向后蹬，无助地摇摆着翘臀。朱老师听到这话，露出一阵轻笑，哎呀，看来电脑主机还得修，突然出问题了，实在抱歉。语气3分得意，7分猥琐，我怀疑他是不是故意的。别说风凉话了，快帮忙啊！
单独凭借我的力量根本出不来，我的头发本来就很长，现在更是接近2/3被小电扇卷了进去。陈老师，求人要有求人的态度，凶巴巴的干嘛？为了早点出来，我说了不少好话，朱老师才肯动手。现在我的姿势很羞人，双手和膝盖趴在地上，脑袋朝下，腰臀高高挺起。朱老师凑到我耳畔吐着热气，讲台桌太小了，只能容下一个人，我先帮你调整姿势，看看能不能挤进去帮你。话音刚落，一双温热的大手慢慢靠近，在我身躯上游走。先是肩膀、后背、小腹、细腰，随即划过臀部后，慢慢向下，来到大腿和小腿处，轻轻松松架起我的双腿，捏住白嫩的脚踝，还脱掉了鱼嘴高跟。这种被陌生男人掌控的感觉闯进心房，他究竟想干嘛？我现在什么都看不见，但也知道目前的姿势很旖旎，只能悄悄扭动身姿调节。不要摸我！这话像是将他彻底点燃，他用力在我腰肢上拍了拍，接着我感受到又硬又烫的肌肉。陈老师，我是帮你调整姿势，不然怎么进去呢？他这话一语双关，让我无比难受，那股令人头皮发麻的禁忌之感愈发强烈。现在只有靠他了，我自己根本出不来，也没办法拨打电话求救。要是等到明天被上课的学生们看见，那我彻底社死。况且对于他的所作所为，我并不排斥，反而被躁动侵略着，身躯越发敏感。我已经太久没吃过一顿饱饭了，渴望着酣畅淋漓。下一秒，那双大手顺着我的身体曲线滑下，触碰我的双腿后，埋头凑了过来。脑海中不自觉回想起跳舞受伤后的一幕幕，不仅我无法享受正常女人的快乐，那种折磨与苦痛更是这辈子都不愿再经历。他这样的举动真的是老师吗？我都怀疑和犯罪分子没有区别。为了保护自己的身体，我只能大声呼救：快来人呐，救命啊！鼓足力气大吼大叫，希望学校中有人听到后来救我。但现在是放学时间，且不说学校里没什么人，我被困在讲台桌里面，声音也无法传递太远。朱老师恼羞成怒，用力在我身上抓了一把，我好心帮你出来，你还敢叫人？你不要我帮忙是吧？那我就走了，我倒想让明天那些学生看看你现在的模样。下一瞬，我听到越来越远的脚步声，那具壮硕的身躯也离开了。他真的走了吗？我彻底绝望。强忍住疼痛，手指紧抓头发，想从散热器中扯出来，却根本无济于事。痛，钻心的痛，我真的没有办法了。眼眶中挤出豆大的泪珠，顺着鼻翼滑落。那个禽兽朱老师走了，还有谁能救我？满脑子都是明天社死的姿态，或许自己会成为整个学校茶余饭后的谈资。突然，一阵熟悉声音响起，铿锵有力，中气十足，如同划破黑暗夜空的长虹。朱老师，您在讲台桌下干嘛呀？居然是王磊，他怎么过来了？在这个阳光帅气的小男人面前，我彻底放下防备，酥酥软软的求救：王磊，我头发被电脑主机的散热器卡住了，你快帮我！啊！王磊惊讶的叫声让我无地自容，我仿佛还听见一阵吞咽口水的声音。自己这具美妙的身躯对任何男人来说都充满诱惑力，即使是王磊也不例外。见他还是没有动静，我忍不住催促几声：
王磊开口道，老师，讲台桌的口子太小了，我不容易钻进去，您得帮我腾挪点空间。果然还是这个问题，我带着哭腔说道，王磊，就当老师求你了，你一定要快点将我救出来，这样憋着太难受了。他告诉我需要维持一个占据最小空间的姿势，他好找机会将手伸进去，将电脑主机的散热器拔下来，这样我才能出来了。都听你的，老师随你折腾。情急之下，我也顾不得话语中的旖旎。好，现在我先帮你压腰，这样能在上方挤出空间。老师，你的柔韧性很好，肯定没问题。王磊办事不拖沓，他宽厚的手掌放在我的细腰，然后慢慢向下压，随着力气一点点加重，腰部传来的疼痛让我欲仙欲死，椎骨和脊骨都快要断了。啊，好痛！老师，我都还没怎么用力呢。事到如今，我只能告诉王磊自己腰部曾经受伤的事，现在无法发力，也无法受力，求他想想其他办法。可一向听话的王磊却跟变了个人似的，不顾我求饶，继续用力。老师，您再坚持下，很快就好了。啊！自从受伤后，腰部再也没有经受过如此大的力量，不仅皮肤、骨骼，甚至血液和经络都疼痛到站立，还听见咔嚓的骨骼摩擦声，难道骨头又断了吗？剧烈疼痛之下，甚至出现了幻觉，脑海中又浮现出跳舞折断腰肢的一幕幕，自己引以为傲的柔韧从此不复存在，同事们的流言蜚语，前男友的嫌弃，乃至父母都在抱怨，为什么都要这么对我？为什么？腰肢已经无法用力，我也不敢再用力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浑身冒出冷汗，意识渐渐脱离身躯，就这么昏了过去。或许这对我而言是件好事。当我醒来的时候，已经躺上一张干净整洁的小床，自己怎么在这？环顾四周，一张关切的面庞立即凑了过来，他神色激动，说话都有些结巴，老师，您终于醒了。这是在哪？这是在宿舍，您昏迷后没多久，我就将您救出来了，只是激动下昏迷了，不用担心。嗅着他身上那股淡淡的荷尔蒙味道，脑海中涌现出羞人的想法，恨不得撅起樱桃小嘴，纵情亲吻他胡子拉碴的下巴，真是性感呢。我无法抗拒他的魅力，这次真的心动了，脸蛋又红又烫。下一瞬，王磊拉起我的小手，炽热的眼神仿佛能将我融化。天爱姐，我们在一起好不好？我真的好喜欢你。他一点也不老实，双手如同灵活的小蛇般在我身躯游走，我不自觉发出闷响。我也好喜欢他，可自己现在的身体根本不是正常女人。爱一个人未必是占有，这对他而言不公平，他值得拥有更好的人生。心中满是失落，我强忍住躁动，一把抓住王磊的手臂，不允许他乱动。你别说这些了，我们是不可能的，老师配不上你。按照以往看过的言情小说剧情走向，王磊应该会继续恳求一阵，可他只是失落的点点头，并没有坚持。或许他只是脑海中突然迸发出这个想法，不是认真的，我这样安慰自己，反而好受许多。随即我们俩都默契的不提这件事，而是谈起我被卡进电脑散热器的经过。提起朱老师那个禽兽，我恨得牙痒痒。王磊，你出去的时候有没有遇到朱老师？他居然趁着我卡住，对我动手动脚。王磊吃惊的盯着我，你是说从教室出去的那个男人吗？
那个人虽然长得和朱老师有些像，但绝对不是朱老师。他拿出手机，点开一张照片，告诉我这才是朱老师。果然，两个人虽然长得像，但真正的朱老师下巴有颗黑痣，而我遇到那个男人没有。我猜测那个男人是校外的闲散人员，能认出我无可厚非，毕竟我是职院的女神教师，也算小有名气。本来还说找他麻烦，可现在却石沉大海，人都找不到。哎，我悠悠一叹，也没有其他办法，这件事只能这么算了，索性他也没占到真正的便宜。这时候，我突然想起一件事，自己的腰肢不是差点被王磊压断了吗？怎么现在感觉不到疼痛？思索一番，还是决定去医院检查。和王磊告别表达感谢后，朝着医院赶去。我挂了个专家号，拍了腰椎彩超后，专家凝重地盯着我，女士，你的腰肢曾经受过大伤，不过恢复得很不错，只要坚持腰肢拉伸锻炼，不说完全恢复到以前的状态，恢复80%是很有希望的。他强烈要求我尝试下腰，一点点地拉伸。可真正感受到那股撕裂的疼痛，我就打了退堂鼓，说什么也不愿继续。我不想再经历腰肢被折断的苦楚，专家所说能恢复我根本不信，不过是让我继续受折磨而已。回家之后，感觉身体酸软，疲惫不堪，就这么趴在床头。眼前又像出现了幻觉，浮现出不少人影和经历过的事，自己的人生因为那次跳舞的意外彻底完蛋。人还是得向前看，既然这辈子都不可能恢复，以后必须小心再小心，不能再出现今天这种情况，脆弱的腰肢再也经不起折腾了。至于王磊，我只能对他说句对不起，他是个积极上进的好男人，值得拥有更好的人生。话是这么说，可为什么我的心好痛？午夜时分，微信收到一条陌生信息，让我添加他为好友，有好东西给我看。其实我只以为是某个男人的恶作剧，作为校园女神，平时骚扰我的男人不计其数，一般情况我都懒得理会。不过今晚我的心情很压抑，打算好好骂对方一番解气。通过好友申请后，对方直接丢来一段小视频，视频中我撅起翘臀，趴在讲台桌下，而一个壮硕男人正顺势掀起我的裙摆。我彻底呆了，对方怎么会有这段视频？当时我看不见后面，现实远比我想象中更羞人，那个酷似朱老师的男人就差那么一点就。你究竟是谁？我颤抖着身子敲出这句话。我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如果这段视频暴露在学校网站上，那你可就真正出名了，不知道多少男学生做梦都想看你风骚的模样呢。陈天爱老师。看到这话，我彻底绝望。其实解决这件事最好的办法是报警，警察叔叔会帮助我的，可我根本不敢。我担心狗急跳墙，对方将这段视频发出去，在我眼中名誉比很多东西都重要，我受不了路人指指点点的目光。陈老师，你可别想着报警，如果你不想在学校成为名人的话，明天就听从我的指挥，不然……说到底，对方还是图我的身子罢了，也不知道是哪个好色坯子。可我没办法，真的没办法。即使自己的身体无法招架，也只能硬着头皮上，毕竟人为刀俎，我为鱼肉。这个夜晚，我做了噩梦，梦中我被几个壮汉团团围住，死死摁住腰肢，直接将我折成2段。醒来的时候，浑身冒出冷汗，这个梦太可怕了。
拿出手机一看，对方不知何时已经发布了指令，你今天洗干净点，上午10点赶到天堂酒店顶楼包厢，到时候陪我玩点刺激的小游戏，我就放过你。我又羞又怒，还能有什么刺激小游戏？不就是男女之间那点破事？我先跟你说一声，可以陪你玩一次，用其他方式满足你，但我的腰出了问题，没办法做那种事，你要是逼我闹出人命了，后果自负。对方回复的消息充斥着冷漠和嘲讽，呵呵，你来就行了，别那么多废话，不然你才是后果自负。我被气得胸口起伏，这禽兽的语气，十有八九就是那个假冒朱老师的男人，自己就当被鬼压了。我照着镜子收拾一番，换上干净衣物，来到约定的酒店包厢。心情忐忑不安，鼓足勇气敲响房门，下一秒，一个穿着风衣、戴着狗脸面具的男人开门。他将自己裹得严严实实，完全看不清他的脸。哇哦，欢迎我的天爱小公主！透过面具都能看到他兽欲十足的笑容，一只手揽着我的腰肢，另一只手则上下滑动，顺势将我拉进房间，并将门反锁。你究竟想干嘛？我问出这句话的时候，肩膀来回抖动着。他的呼吸愈发急促，直接将我粗暴扔在床上。陈天爱，你别在我面前装纯，没穿贴身衣物上课的女人能清纯到哪里去？这话击穿我的软肋，我甚至找不到反驳的理由。其实他有句话说得对，表面上我端庄美艳，无比清纯，暗地里也有着自己的渴望，不过是因为身体条件不允许罢了，不然早就……下一秒，对方开始拉扯裙带，并按压我的腰肢。如此柔媚的女人，居然说腰肢有问题，你哄骗谁呢？他发出欲望十足的笑声，动作幅度越来越大，但对我而言却是深入骨髓的10级疼痛。求求你，不要这样，我的腰要断了！我哭丧着脸求饶，希望能通过其他的方式，自己的身体真的不行啊！但他像是来自地狱的魔鬼，以折磨我为乐。见求饶没用，剧烈的疼痛刺激下，我下意识的挣扎反抗，竟揭开了对方的狗脸面具。看到那张熟悉又陌生的脸，我彻底呆滞了。他可以是任何人，也不能是王磊呀。他明明那么善良，对我那么好。王磊也懵了几秒钟，但很快就回过神来，那双结实的臂膀死死将我搂住。陈天爱，我一直都想得到你，你知道我有多喜欢你吗？可我向你表白，却被无情拒绝，真是敬酒不吃吃罚酒。他的表情愈发阴冷，嘴角扬起的邪笑无比渗人。怪不得能有那段视频，原来是他偷拍的。王磊，你这样是违法的。现在你放我走，并将视频销毁，我还能当做什么事都没发生过？呵呵，送上门的大肥羊哪里有不吃的道理？前所未有的恐惧围绕着我的每一寸肌肤。王磊，求求你放过我吧，我身体受了腰伤，没办法受力，更不能亲热。焦急下，我都快哭了出来，只能继续颤着身子求饶。陈天爱，要想我放过你也很简单，给你2个选择。听到这话，我眼中焕发出别样的光彩，难道还有补救的余地吗？第一个选择，你今天好好伺候我，将我伺候舒服了就能走。第二个选择，听说你以前是个舞蹈老师，为我跳一段高难度的拉丁舞，我也放你走。王磊，我的腰肢使不上劲啊，2个选择都没办法，泪水顺着脸颊滑落，通红的眼眶慢慢开始肿胀。
王磊见状露出变态般兴奋，陈天爱，既然你不做选择，那我就默认你选择第一个。话音刚落，他趴了过来，开始粗暴地对待我。不要，我选第二个，为你跳一支拉丁舞。他面色阴冷，居然真的停手了。如果你的拉丁舞不能让我满意，那待会也无法离开。我不知道这个变态为什么喜欢看我跳舞，但至少舞蹈是可控的，和他亲热是不可控的。时隔3年，我再次跳起森巴舞，动作流畅优美，步伐轻盈稳健，像美丽的蝴蝶般飞舞着。这是刻在肌肉中的记忆，可不到半分钟，腰臀部隐隐作疼，我似乎听到骨骼摩擦的嘎吱声。自己的腰肢又要断了吗？我哀求地盯着王磊，求求你，我真的不行了，你听到骨骼发出的声响了吗？王磊笑了，笑容空洞而恐怖。陈天爱，你如果不跳完一支拉丁舞，那就只剩下第一个选择了。他慢慢靠近，每一步都像是踩踏在我的心头，离我距离近一分，我的脸色变苍白一分，疼痛也加剧一分。被他折腾，腰肢肯定会折断，跳舞的对腰肢产生的压力也差不多。我热爱跳舞，这是我从小的梦想，就让我再跳最后一支舞吧，或许以后腰肢彻底废了，连站立都成问题，可那又如何？这是我用生命起舞。真正豁出去之后，那些舞蹈动作如行云流水般从脑海中划过，完美的身体线条在舞蹈中展现得淋漓尽致，每一个转身，每一个扭胯都充满了女性的柔美和婀娜。腰部传来的疼痛也无法影响我的动作，咬紧嘴唇坚持着，满脑子只有一个想法，那就是跳完这一支舞。一会如同海潮翻涌，一会又如同水仙盛开。压抑了整整3年，终于再次在舞蹈中绽放，那股撕裂的疼痛是我绽放的养料。这是用生命在起舞，我的意识愈发模糊，终于坚持到舞蹈完成的最后1秒。当我恢复意识的时候，王磊已经走了。我摸了摸身体，并没有被侵犯过的痕迹，而隐隐作疼的腰肢也变得更加灵活柔韧。自己的腰肢不仅没断，反而恢复了吗？脑海中浮现出专家所说的话，坚持腰肢拉伸锻炼能恢复到以前的状态，自己反而因祸得福。突然，包厢内灯光闪烁，涌进很多亲人和朋友，父母眼中闪烁着晶莹泪光，王磊也是如此，甚至那个很像朱老师的男人也出现了，他们都对我说着一句话：祝你康复。我彻底呆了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父母怎么会和王磊认识？他们又怎么会在一起呢？母亲欣慰地拉起我的手，将我拥入怀中，吐露着事情的真相。原来这一切都是王磊所设的局，为了帮助我恢复腰肢的健康。他不知何时爱上了我，便四处搜集我的信息、爱好，竟意外得知我的腰肢受伤，坚持腰肢拉伸锻炼还能恢复到以前的状态。他还了解到我已经有心病，根本不敢腰部用力，明明可以通过锻炼恢复，却因此耽误了。这种情况劝诫是没用的，思来想去，他终于想出个完美的计划，用各种威逼利诱的手段，帮助我锻炼腰部。头发卡进电脑主机也是他的手笔，他算准我会去教室备课，便约定朋友一起帮忙设局。他的朋友就是那个长得很像朱老师的男人，他们对我腰部用力，表面上为了折磨我，其实是帮我恢复身体，突破心结。王磊向我表白经过了深思熟虑，他也明白我拒绝的理由，所以并不气恼。
利用偷偷拍摄的视频将我威逼到酒店包房，让我跳上一支拉丁舞，彻底驱除心魔。听到这，我已经哭成泪人，王磊真是用心良苦，为了帮我，居然甘愿扮演恶魔。不知何时，我的手已经被母亲交给王磊，他眼神中满是鼓励和欣慰，有小磊照顾你的余生，我很放心。原来这就是真正的爱情吗？王磊虽然比我小2岁，但是眼中的宠溺怎么都藏不住，这是真正爱我的男人，更是能为我付出一切的男人。我可以继续翩翩起舞，还收获了真正的美满幸福，感恩遇见，感恩缘分。